哦，这个是腺样体肥大是吧？他嘴巴就是本来小时候就一直翘翘的，好像一直就是这样。我感觉他前面这两颗牙齿有一点点往外翻了啊，对对，这种情况呀，带干预啊，他再吃点中药扎点刺，扎什么？点刺，再把它刺激它，让它缩小呀。对，这种情况有两种方法，一种方法做手术，一种方法不做手术。不做手术。不做手术的话，就是用吃中药加点刺，这种叫扁桃体佐治。扁桃体佐治。对对，那不疼。是干啥呀？握手不用害怕啊。你说的是那个就是针灸吧？不是针灸，就是点一次刺激一下扁桃腺，让它萎缩。是那个也不疼，也没副作用。它中药，就是只有中药，还是说有中成药或者膏药之类的？膏药、中成药对它这种都没有啥好办法。它这有的办法就是吃中药加扁桃腺佐治，还可以放血这耳点放血，对的，这3种方法。你那种贴膏药这都没效，对它的。就是中药苦得很不，我害怕它坚持不了。苦得很，你还在坚持，不坚持还不行。它这个腺样体就是肥大，它的程度到哪个程度了？这个上面写的很清楚，你看它按一指是0.81，堵了80%。堵了80%。对。你或者这样，大部分都是对，你要不想吃药，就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直接去切了算。我不切。那你就用吃中药的吧。大概疗程多久？6周到8周。6周到8周。对。1个多月到快2个月。对。每天喝一次。1个半月，就一天喝1星期喝6天。1星期喝6天，1天1次是吧？对。我们这等于说是害怕那个腺样体面容，我们等于说这是第一步是吧？对。第二步让他嘴巴闭起来。对，第一步就是你用它，如果有效，1星期都有效。我就给你们开6天的药。你怎么知道1个星期有效没效？咋知道呀？咋看出来？我怎么看？现在张着嘴呼吸打呼噜，1星期以后不张嘴呼吸了，不打呼噜不都看出来了吗？他不打呼，张嘴呼吸就是他嘴巴都不能，你看俺嘴巴一直从小都翘。对，好吧。